他就跟人家女用户在调查，他就问人家多大。那女用户也是比较开放的，人家我一个同事，就是做上门维修这一方面的，大概是在一个6月3号，第一次去那个用户家，这个用户本人就穿的就是比较暴露一些。修完的时候，他需要一些评价，好像就是用户手机要评价短信之类的。用户比较忙，就把他手机给我同事了，让我同事自己去评价。他在评价的时候翻人家的相册，就是发现了有果照，发现几张果照，然后他用他手机拍了。因为第一次上门完之后，他跟我们也聊过这事的，说这个女用户就是比较开放，啥了就跟我们就说过这个事情，我还知道这个事情。过了个1星期，就6月10号左右，因为这个没弄好，第二次又上门维修完之后，他就跟人家女用户在调查，他就问人家多大。那女用户也是比较开放的，人家就给说了，他们有多大，不是年龄都多大。问人家山包多大？对，然后女用户也就给他说了，他感觉可能就是问这个，女用户都能回答，然后他就过去把人家亲了一口，然后对人家是动手动脚，然后呢就是这个用户喊救命，他手摸人家山包，喊救命的时候他也没停，然后把人家裤子脱了，然后女用户直接把他踢了一脚，他好像是反应过来了，就大脑清醒了，然后立马就给人家就道歉。还给用户说了，就是把这个照片拍一删。那用户当时就说是好像就是说原谅了，然后他就走了。大概过了1个小时之后，这个用户报警，然后公安局给我的同事打电话，他就去了。然后现在是应该是被送看守所了。这是哪天进去的？6月10号当天就进去了吗6月10号当天是在派出所，然后第二天去看守所，然后那个通知书也签字了，是强奸。然后现在想问一下这个事情够不够强奸，而且他中途自己停止了，然后给人家道歉。到底是自己停止的，还是人家踢他停止的？人家踢了他一下，他又停止了。那如果不踢他会停止吗？那这个说不上来。这不就是强奸未遂吗？只是你找律师辩护的时候，可以往终止上去辩护，往这个强奸终止或者是强制猥亵侮辱罪上去辩护，但是不可能无罪。还有就是对面女方的那个谅解书重要不？重要。